看到没有？这就是咱们家里边洗衣机超过半年不清洗里边的卫生状况，是不是感觉很震惊？今天我就手把手保姆式的教大家怎样的拆洗咱们的这种波轮洗衣机。首先一定要拔掉电源，然后卸掉进水管，再把上面这个大盖它扶起来，一定要找后边能靠的地方，因为这个盖你是拿不掉的，要靠着旁边就行了。再拆掉上面这个项圈，这个一步拆完之后，就要拆中间的拨盘了。拆拨盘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那就是咱们不能用家边平时用的那种小号螺丝刀，因为这种螺丝刀它比较小，跟咱们这个螺丝它不匹配，容易把螺丝拧滑。咱们一定要用这种专用的，它这个劈头跟咱们拨盘螺丝比较吻合，并且插到我们这个三角套筒上面也能使得上劲，这样不用太大的劲儿就能把这个螺丝给它拆下来。螺丝拆下来之后，就要想办法把这个拨盘给它拿起来，这一步就比较关键了。我们很多拨盘它比较紧，我们不容易轻易的给它拿起来，那么就需要用到咱们这两个钩子了，把它对角勾在咱们这个拨盘上面使劲的给它往上拽，省一省，基本都可以拿起来的。拿起来之后，你会发现这下边还有10颗螺丝这个我们只需要用刚才咱们那个3叉的套筒，它其中有一个头就可以直接拆咱们下边的这10颗螺丝。你不要看这个地方它锈迹斑斑，其实螺丝都是可以拆掉的，因为咱们这个螺丝都是不锈钢的，锈不到咱们螺丝上面。当咱们把这10颗螺丝全部拆掉之后，你会发现可能还比较紧，好像没卸掉的感觉，那是因为咱们生锈了，跟下边锈住了。这个时候你不要害怕，直接使劲晃一晃，它就能掉下来。晃掉之后，咱们就直接把这个桶给它拿起来，可以看到这个上面是不是已经非常的脏了？但是最脏的绝对不是这里，我们还需要继续拆。我们拆掉桶外边的这些螺丝钉，先拆下边这一圈吧，因为下边拆掉就能拿掉下面的支架。这个支架里边其实是最脏的。你要有时间，你可以把这个桶上面所有的附件都给它拆下来，清洗一遍，它们里边都是非常的脏的。拆掉外边这一圈螺丝，我们用脚踩一下，这个下边的支架就掉出来了。现在能看到吗？这个卡槽里边全都是泥巴还有咱们衣服上平时堆积的那些脏东西全都藏在这里，这里是必须要洗的。你想一想，这么脏的洗衣机，它能把咱们衣服洗干净吗？所以说咱们清洗洗衣机是非常有必要的。这套工具链接我给放在评论区了，大家有需要的可以去备一套，以后有了这套工具，你家的洗衣机你想洗随时都能自己清洗。